你给我拿出来。拿出来就拿出来，多数干嘛呀？也拿着不是好人吧？不让我吃狗屎，那我找你的麻烦。你在炒的什么东西啊？香菇油菜。香菇油菜你放肉干什么？我前两天不跟你说了吗？我想吃点清淡的，你把我的饭袋儿掏出来。那你吃点这个，这个清淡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土豆丝嘛。你那土豆呀，刚休息2天又上来了，你就不让它多休息2天？有人。就这2个菜呀？我今天不饿，你多吃点。啊，你不饿呀？那你别吃了。哎呦我的天哪！这2个菜呀都不够我吃了。别买了，你把我的吃了吃了。你不饿吗？吃了没气死！你非要这样吃吗？那咱们等着瞧。我最爱吃的狗皮来了，我得想办法吃上啊！哦，你别笑，你别笑，喝最淡一点。